然后接下来这边转换范例档案，是不是也修改？因为这边有出现惊叹号嘛。好，你今天你看到滑鼠说它是滑鼠，这叫正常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现在看到这是一张资料表，所以它这边就要出现资料表，有听得懂我的意思哦？这样子才叫正常。可是你看这个地方，因为它出现惊叹号，它代表说它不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，所以它图没有画出来，所以你就必须要把它改成正确。好，那接下来你就真的必须要稍微看这个文字的叙述。他说这个查询中发生错误，就是找不到资料夹，对吧？找不到资料夹，所以我们就去修改来源，快速点两下。可是这边已经没有地方让你改啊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所以怎么改？好，然后接下来我看到这个收入的话，来源是正常的，可是这中间一定会有地方是错的。这边有看到吗？就是到这边都正常，可是这边是不是就开始错？叫已展开资料，已展开资料表资料行一这个地方错了，有看到吗？你应该也是在这个地方会出现这个错误。然后我现在我的做法，因为他说这个地方已展开错了嘛，已经错了，可是我又不能做任何事啊，我不能做任何事嘛，所以我就只好把这一个步骤删掉，听得懂吗？我们等一下要请你做的是一个高难度的动作，就是这个收入 claim 1017，这个是我的，等于说是 raw data。好，然后这边已展开，就是这边是正常的，这边不正常了。好，不正常，那我也不能做任何事情嘛，所以就直接把它给关掉。直接把它给关掉，就删除，然后回到上一个步骤，重新做展开，可以吗？刚刚展开是错误，所以我现在重新做展开，所以点它，点这个，点这个叫展开，这个，好，点它，然后载入更多，因为它说资料清单可能不完整，所以就点载入更多，然后再点确定，可是麻烦这个就不要了。使用原始资料行名称作为前置词，这个不要，确定，然后插入步骤。你看，从这个地方刚刚跳到展开，是不是没有出现？现在是不是就有出现了？我们再来看一下哦，还剩这一个，这个才是我最重要的，这个是我最重要的。然后，请你看来源是正常嘛，对不对？好像还是这个问题，这样知道吗？展开，请问你还记得展开是依照那个什么档案吧？展开是依照1100年的那个4950那一页那个资料的。可是我这边因为我为了省时间，我就不去处理这边了。好，我一样，就是它有惊叹号，好，所以我要针对它做修改，然后。接下来，你从上面你往下来去看，看到这一个出现错误，那我们当然就只能选择删掉。然后接下来这边已移除其他资料行，你一定要移到上面去哦。你不是要在这个地方做展开，因为你不能展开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一定要移到上面才能做展开。好，所以请点它，然后。载入更多，载入更多，它就会把那个其他更多的限制全部都列在这边，然后确定，这个一定，这个绝对不要关，绝对不要打勾，因为这边是错的，我就不去按照那边的范例，好，插入，好，你看现在都变正常了，然后。你终于可以常用，然后关闭并套用。